block 好几次的方法，但是这边就不多解释，就没有不会去讲它怎么去算的。我们先假设说每一个 block 都有估计出跑的次数这样子，然后它会除以那个 base block， 对，就是那个 base block。那它会除以 entry frequency， 那 entry frequency 是什么？就是 entry 的意思就是一个function里面的第一个 base block 就是 entry block， 那它会除以这个 entry block 的 frequency， 那这有点像是做 normalize 动作，就是把大家的基准点都是拉到一样，就是它就是以 entry 为一，以 entry 的 frequency 为一，那其他是相对于这个 entry 的 base block 的 frequency 这样，这样算出来就是一个指令它贡献的 spill cost 的 weight。然后这边有一个 special case， 就是假如是 loop induction variable 的话要乘以3。那什么是 loop induction variable？ 就是大家都有写过 for 回圈或 while 回圈嘛，那都会有一个变数是那个 index， 比如说 for i 等于0 ，i 小于 n， 才这样，那个 i 就是 induction variable。所以如果是 induction variable 的话，因为我不希望说这 induction variable 很常用，很常被使用，那当然不希望说这个很常被使用的常从 memory 里面拿出来。会比较没有效率，所以它这个就把它 weight 另外再加重，这是针对一个 instruction 的 weight。那对所有的 weight 来讲的话，就是把刚刚算出来的一个指令的 weight 加起来就是 total weight， 这是第二点。那第三点的话就是，假如这个 register 是 hint register 的话，它就要乘以 1.01。那这个 hint register 应该是 architecture dependent， 就是它可能有一些register 它是把它标记成 hint， 对某一些 instruction 来讲是 hint register， 它就是对某些 instruction 来讲，它偏好使用某些 register， 就是 hint register。那如果有这样子偏好的话，也是把它的权重加一点点，就是说这个东西是我们比较 prefer 去 assign， 这个 Lavin 的比较 prefer 被 assign physical register。然后第4点的话是说，假如这个指令是可以被 rematerialize。所谓 rematerialize 就是说，同样的值可以再被算出来。譬如说 a 等于 b 加 c 好了，然后到某个地方后面，可能 b 跟 c 假设都没有被动到的话，那 a 是不是又可以从 b 加 c 算出来？对，那如果说它可以重新被算出来的话，它不需要从stack， 它不需要把值放到 stack， 放到 memory 里面，再从 memory 里面拿出来的话，它就把它 weight 除以一半。比如说，这样子的 live interval， 我们即使没有 assign 到 physical register 也没关系，反正我们可以重新算它，大概是这个意思。那全部把它加起来之后，再除以 live interval 的 size， 就是它这个 live interval 的 weight， 它的算法是这样。那你可以把它想成，它最终 live interval 的 weight 就是平均每一个指令它贡献了多少的 spill cost。再来问题吗？我请问一下，所以刚刚是说，在 application 的时候，我们会分配 register 来的。那怎么证明刚刚那个东西有解？万一我 register 不够？register 不够的话，就会放到 memory 里面。刚刚讲的就是它 register 可以的问题，它是把变数 assign 到 register 或者 memory。对。那所以当 register 不够的时候，你有些情况势必要把变数放到 memory 里面，可是这样子的方法就比较没有效率。所以如果能够找到一个 register assignment 能够最小化这个方法的话，就是比较好的方法。那这是会是最佳解吗？不是，不会是最佳解。对，因为他前面就讲过，这是没可能会有用。那所以都要在有限时间把它解决，这都是各式各样的意思。他刚刚在列出来这些东西，它是 LVM 它已经做好的东西来说，闭塞会自己定。比如说，就是如果你要重新做的话，应该说我讲的是 LVM 里面目前的实作就是这样子，就是这个样子。对。那怎么？这是显然是一个故事，那怎么说明它够好？对。就大家有点关系。
这可能需要实验，对，这可能需要实验，只是说会，比如说这为什么要乘以3？对，为什么不是乘以4？为什么不是乘以10？对，这就是一个 heuristic。那这个 heuristic 对够不够行，就是要去实验它，就这样子。你可能可以写个 paper， 然后去研究怎样子的位置是最好的。应该用 deep learning 来劝一下。我如果你是说，就他已经是说在里面的话，那这样感觉起来就是，反正大家都用这个东西。你这样应该会有一个够有力的证据。但是你要在这个LBM里面发个 mail 问。对，这边我没有答案。那以上就是讲 basic regional location， 那这样大家应该稍微有点概念。然后接下来就是今天的主题，就是讲 greedy regional location 怎么做。然后在讲这件事情之前，先讲一个例子，来看说 greedy 它是利用什么样的特性去改进 regional location 的品质。然后这个例子就是，假如我现在右边有5个 lab interval， 然后左边有 Q0 跟 Q1 的2个 register， 那这两个 Q0 的 register 底下有 D0、D1 的子 register， 你可以把它想成就是插发轮里面的 AX register 有 AH 跟 AL， 是这样子的概念。好，那这个 allocation 是以长度为 priority， 就是最长的 lab interval 最先被 assign， 所以开始是 V2 先被 assign， 接下来是 V3 被 assign， 那接下来会轮到 V1 嘛？那可是会发现说已经没有 critical reach 可以 assign 了，那这时候怎么办？他就会拿 V1 的 spill cost 跟已经被 assign 的 lab interval 做比较，那他会把比较低的 cost 剔出来。比如说假设 V2 比较低的话，就 V2 就被剔出来。那 V2 被剔出来之后 ，V4 跟 V5 就可以被 assign， 类似这样。那假如是 basic regional location 的话，做到这里就停止了，就是 V2 这整个 lab interval 就是放到 stack 里面了。那你中间假设有使用到 V2 的话，就要从 stack 里面去把它漏出来。那 greedy 他的想法就是说，其实这样子还可以再改进。那他怎么改进？他就是把它切成3段就可以了。他就是把 V2 把它切成 V2A、V2B 跟 V2C， 那这样子的切法就可以让前面跟后面再被 assign， 那它就缩短了整个 lab interval 放到 stack 里面的 range。那这是他最应该说这是他的想法，就是实作上想要做到的事情，大概就是这样子，利用 split 就是利用切这个动作去改进 regional location 的品质。那要实做出这样子的算法，在LVM 呢，它把整个 regional location 分成5个 stage， 6个 stage， 然后分别就是 new， 从上面到下 new assign、split to、spill 跟 dump。那 new 的话就是当这个 lab interval 被 create 出来的时候就是 new， 然后它被放到 Q 里面的时候就是 assign。那如果 assign 成功就成功了嘛？那如果 assign 不成功的话，它就会进到 split 这个 stage。那 split 的话，它又分2个，是 split 跟 split two。那等一下会讲什么是 split two。那假如 split 做完了，那还是没办法被 assign 的话，它就会被进到 spill stage， 就是说它这个东西我已经 split 过了，那还是没办法，那你就 spill 它吧。那 spill 完就是 done， 基本上就是这几个 stage。那什么是 split two？ 就是因为我们在切 lab interval 这件事情的时候，其实是会增加指令的数量的。譬如说底下有个例子，就是比如左边这个 base block 有3个指令，那就是使用 V1 这3个指令。那你做 split 的话，你就会变成说你是可能会有一个 copy 的动作，或者是一个 rematerialize 的动作，就是你可能重新算它，或者是你从某个 register copy 到另一个 register， 让它造出一个新的 lab interval 的情况，所以你有可能会造出右边这种 case， 就是上面新的 lab interval 有2个指令，下面有3个指令。那这样就会有一个问题，就是说，假如我下面的3个指令又去做切的动作，又造出
2个、3个，那是不是有可能会进到一个无穷的回圈？就是它不管怎么切，那个长度就不会减少的情况。那它为了解决这个问题，所以它造出另一个 state 叫做 split two， 就是假如我遇到这种 case， 那右边的底下第2个红框框的话是 split two， 就是假如我在 split two 这个 stage 的话，我的切法一定要让我之后产生的新的 lap interval 的长度小于我原本的长度，去避免掉无穷回圈的这件事情。那好，那介绍完刚刚的那些 stage 之后，就讲主要 Ridge Allocation 程式的流程，大概就讲这样。就是其实 LVN Ridge Allocation 的实作其实看起来蛮复杂，蛮不容易懂的，但是其实把它简化之后，它就是想要做这件事情而已。最上面那个原点是程式进入点，那第一件事情就是它试着去 assign physical register， 如果可以 assign， 那就是走到右边，就是好结束，就是找到 register。那如果不能 assign 的话，它就走第2个框框，就是它试着去把已经被 assign 的 physical register， 已经被 assign 的 lap interval 把它牺牲掉，就是我现在需要 physical register， 那没有现成的可以用，那我就把已经被 assign 的比比看 cost 哪一个比较高，哪一个比较低，那比较低的就被踢出来。那如果可以找到这样子被踢出来的，那也结束，就是也是走到右边，就是结束了这个 state。那如果我要 assign， 然后不行 assign， 那我要去踢也没办法踢，那怎么办？那它就进到底下3种状态。最右边那个是假如 stage 在 split 之前的话，好，那我在 split 之前，那我就进到 split， 然后进到 split 之后再放在 queue 里面让它重新 assign 就好了。那左边这个 case 的话，就是假如我是到 down 这个 state 我还没有被 assign， 或者是这个 lap interval 本身就是不能够被 split 的情况的话，它就是会进入一个叫做 try less chance recovery。那这个东西等一下会讲什么是 less chance recovery， 这等一下再讲。然后中间这个话就是说，中间的话就是一定是 split 或 split two 嘛。那如果是在 split stage 或 split two stage 的话，那我就 split 它。那 split 完之后，我会把切完的这些 lap interval 再放进 queue 里面。那如果 split 还是不能够做，那就只能够 split 了，就是这样子。基本上它的概念就是这样子而已。那先讲什么是 less chance recovery。那它的注解里面有写一个例子，就是底下我们直接看例子好了，就是假如有三个 lap interval，VA、VB 跟 VC， 然后这3个 lap interval 它有一些 constraint， 就是 VA 它只能够被 assign R1、R2，VB 的话只能被 assign R2、R3，VC 只能被 assign R1。那在第一次的 assign， 就是左下角那个 assign， 第一次 assign 发现 VA 给 R1，VB 给 R2， 那 VC 的话就变成不能够 assign。那这种 case 底下，它就是会把所有前面 assign 过的都说好，那刚刚的 assign 不算数了，我们要重新来过。就说好，你们都先被踢出来好了，那 VC 先 assign，VC 先 assign R1， 然后 assign 完之后，他会去给个 label， 就是我这个 VC 已经被固定住了，你不能够再把我踢出去了。那给完这个 label 之后 ，VA 跟 VB 再重新 assign， 这就是 less chance recurring 的想法。那所以你每一次 recurring 你都会有一个 lap interval 被固定住，所以你这个被固定住的数量就会越来越多，那最终一定会结束。或者是你可以限制它，因为这是一个 recursive call 嘛，那你可以限制它 recursive 的层数，就是在 LVN 的 RA 里面，它有一个参数是可以固定，可以让 user 决定说你这个 recursive 要几层去做结束，也是可以这样子，基本上是这样。那只有那个 less chance recovery， 所以基本上那整个流程只剩下 split 怎么做不清楚。那其实大部分就是 LVN 的 greedy ridge allocation， 大部分的工作、大部分的力气都花在 split 上面。那 split 的做法，我这边有画一个流程图。那上面画红框的就是主要 split 的演算法在做的事情。那我们一样就是照着这个流程走一次好了。
第一个上面那个菱形的是一个进入点，那就是他会先检查说这个 stage 是不是 spill， 那如果是 spill， 那就 spill， 就左边就 spill 掉，那就不会往下走。那如果说它不是 spill， 它就往下，那他会问说，你这个要 split 的 lab interval 是不是在一个 basic block 里面？如果是的话，就往右边走，它就是会做 local 的 split， 就是所谓 local split 就是只在一个 basic block 里面的 split。那如果成功了，那就结束。那如果不成功的话，再往下，就是它会做 instruction 的 split。那 instruction split 它的概念很简单，就是它把每一个 use define 的 instruction 都 split 成一个 lab interval。那其实这个 cost， 其实它的做法就有点像那个，像 spill， 因为 spill 其实你可以把它想，它也是把每一个 register， 每一个 use 就从 stack 拿出来用嘛，那 define 的话就放在 stack 嘛，所以每一个 instruction 都会有多一些 cost。那只不过在这里面对每一个 instruction 做 split 的话，单独一个 lab interval 还是有可能被 assign 到 register 里面。那右边的做法是这样。那如果不是，就是假如这个 lab interval 是跨 basic block， 那就是走左边了。那走左边的话，它会先检查说你现在这个 stage 是不是在 split 2的 stage。如果是的话，不是，如果是的话就是走左边，就是它是 less than split 2嘛。那如果不是 less than 的话，就是它是 split 2，就是走左边，它就是最左边那个红色框就是 try block split。那这个动作就是因为这个 lab interval 跨 base block， 那它的做法就是把每个 base block 都切成一个 lab interval， 然后再丢进去。那这样子的话就可以变成是右边的 case 了，因为你每一个 base block 切一个 lab interval， 那你再丢回 Q 里面，那从 Q 里面抓出来的话，就是下一次就是走右边 try local split， 就是 base block 里面的 split。那如果是小于 split 2， 那它就可以做比较 aggressive 的 split， 它就会走中间那个红色框，就是 try region split， 这个就是跨 basic block 的 split。那其实大部分比较不容易理解的部分也是在这个function里面，就是 try region 怎么样去做跨 basic block 的 split， 你要怎么样决定你要切在哪一个点会是最好的点。那整个流程就是这样。那所以最右边那个 try instruction split 跟最左边 try block split， 这两个都很 trivial 嘛。一个是对每个 instruction 切，那左边那个是对每个 base block 切，这都还蛮 trivial。那所以比较需要讲解的就是上面那个 try local split 跟中间那个 try region split 这样。那先讲那个 try local split。try local split 就是在一个 basic block 里面，你要决定你要切在哪个地方作为新的 lab interval。那local split 它有两个动作，第一个是计算 gap 的 weight， 那等一下会讲什么是 gap。然后第二个就是去调整 split 的范围，根据这个 gap 的 weight 去调整 split 的范围。那举一个例子来讲，譬如说左边这个 base block， 假设这是一个 base block， 然后第一个指令是 define， 然后底下有4个 use， 在这个 case 底下，指令跟指令之间的区段就叫 gap。譬如说这个 case 就是4个 gap， 就是 define use 里面有一个 gap， 然后第一个 use 跟第二个 use 有另一个 gap， 这样有4个 gap。那每个 gap 会被 assign 一个 gap 的 weight， 那这个 gap 的 weight 怎么样决定？决定的方法就是，假如你的这个 gap 没有跟其他已经被 assign physical register 的 lab interval 重叠到的话，它就是0，就是没有 interference， 没有重叠到就是0。那如果有重叠到，那它的这个 gap 的 weight 就是被重叠到的这个 lab interval 的 weight， 就是它 gap 的 weight。然后另外有一些 case 就是可能某些 register 一定被 assign 成某一个 physical register， 就是它没得选择，它一定是某一个固定的 physical register。有这样子的 case 的话，它就不能够被踢出来嘛。那所以它的 weight 就是一个很大的一个值。那在 LV 呢，它叫 huge value， 它是一个很大的值。
就是这个跟刚刚那个都是指向参数或者return value那种是已经写死 physical， 还是指已配的状态？已配的状态。是指说是像刚才你的，就是我已经固定，就是一定要R来R的，是指这种 case， 还是说是已经配好某一个 fix 的，它已经 fix 了，所以变成在改？你说这个 case 底下红色这个 case 吗？跟刚刚那个都是指像参数，因为 API 的限定导致它是固定的 physical， 是指这种 case。就我因为我在这种 physical life interval。我知道。这边的话就是在实际上应用上是怎么样，其实我没有把握。对，我只能就是我现在是针对它整个实作上，就是只看 source code level 来看它是怎么样做的。对，那你说它这个东西是不是因为 API 限制，或者是某些指令的限制嘛？比如说超 R6的指令除法的话，它就是放在 ES 跟 EDS 嘛，类似这样子的东西。就是指说刚刚那种已经 fix 了，就因为类似全是 fix 住的，还是它是指包含这种状况？我那时候想，我是觉得是这样子，就是它是因为某些指令，因为指令并不是所有的指令都是可以随意使用 register 的，某些指令，比如超8指令最被拿来讲的就是除法这个指令，除法这个指令它就是用两个 EAX 跟 EDS 这两个去做运算，没有其他的选择。那像这种已经被固定下来的，你就没办法选，所以变成说你假设用到这个指令，你的 live interval 就是固定要 assign 这个 vehicle register。那如果有这种被固定的状况的话，它就是会给一个很大的 weight 给它。那依照这样子的逻辑下去，就是你就可以算出每一个 gap 的 weight。那接下来就是有这些 gap weight 之后，你要怎么样去调整你 split 的范围是什么？那一开始最左边它会有个 split before 跟 split after， 那它初始会是0跟1，就是它是第一个 gap。然后右边的话是它去调整的 condition。然后先讲这个 condition 的算法是，这边的公式其实不是那么精确，就是其实在程式码的，你如果去看程式码，应该说我想要表达只是一个概念而已，就是说他想要算的是 normalized 的 spill weight， 那其实这个就是你可以把它想成是每一个指令所贡献的 spill weight， 就是跟刚刚那个 live interval 的 weight 是概念是一样的，因为这样子才有办法拿来做比大小的动作。那他的想法是，简单讲就是右边的 spill cost 除以 distance 嘛，就是它的 cost 除以它的指令的数量，就是它的 normalized 的 spill weight。那 spill cost 怎么算？就是它 gap 的数量乘以 block frequency。那为什么是 gap 的数量？因为每一个 gap， 假如你 spill 的话，每个 gap 就是等于是贡献了一个 spill 的 cost， 对不对？所以它就是用 gap 的数量去估计指令的数量，然后去乘以 block frequency， 然后再除以 split before 到 split after 这两个指标的距离，那这就是它算出来的 normalized spill weight。这样有问题吗？然后它会拿这个 weight 去跟 spill before 跟 after 中间跨的 gap 里面最大的那一个做比较。那如果说比较大的话，就代表说那我想一下比较大的话就代表它的 spill weight 比之前占有这个 register 的 live interval 来的大。现在算的这个 normalized spill weight 是现在要被 assign 的 live interval 的 normalized 的 spill weight。那刚刚算出来的 gap weight 是已经被 assign vehicle register live interval 的 weight。那如果说我现在这两个 split before 到 split after 这个区间算出来的这个，我们先讲 spill cost 好了，这个 cost 比原本被 assign 的大，那我们就可以再把区间拉大，因为我们希望说，能够 cover 越长的范围越好。那因为我现在的 cost 比你大，所以我很有机会把你给踢掉，所以我可以再把我的范围加大。那即使我加大，我还是可以把你踢掉。所以这样的 case 底它就是走右边这个 case， 就是它会去 update
有两个参照，它的 best before 跟 best after， 就是它会把它记录下来说，哦，这是目前找到最好的 before 跟最好的 after， 然后它会把这两个 difference 记下来，变成是 best 的 difference， 然后它会去调整这两个指标，一直到找到这个 difference 是最大的 case， 那就是它想要切的范围。那左边的 case 的话就是缩小范围，就是右边的话是把 split after 往后加 split after， 那 split after 加就是加大范围，那左边的话是 split before 加就是缩小那个范围，所以如果算出来的 spill cost 比原本被 assign 的来的大，它就加大范围，一直到它比较小的时候就缩小范围，它的概念是这样。那所以最后它会找到一个最好的 before 跟最好的 after。那这就是最后在一个 basic block 里面，它要切的起点跟终点。再问题。你刚刚讲到现在都是 split。对 ，split。那其实 rigid allocation 还有其他的做法。哦，应该说，先讲。它只有 split 没有。它整个做法做法是这样。快吗？整个做法是就是这个图。它第一个就是先，上面原点是进入点嘛，哦。第一个就是先看有没有空的 people req 的 sign， 有的话就有 sign， 没有的话就把它踢出来，没有的话就找看有没有人可以踢，就把它踢出来。对，那如果踢出来之后不能够 assign， 它就是做 split。对，我是说register 不够，当然就是 split。那register 够就不会换，那 register 不够，其实还有其他的做法 ，rewrite 啊之类的。哦，没有，它就只有 split 跟，其实就是这个例子啊，它就 split 跟 spill。我是说传统上 register allocation。哦，你说 rewrite 吗？哦，那个是另一个 case。对，因为 register allocation 一个是应该说它又有细分嘛，一个是你是先算 assignment 嘛，对，但是你说在 LLVM 里面，这个 register allocation 里面就不会有 rewrite。对，这个 phase 里面没有 rewrite， 那这个只是计算你怎么样对 lab interval 做 assignment 的动作，但是它最后面还会有一个实际上去做 rewrite 的动作。刚刚那个算那个 best before 还有 best after， 同样一个 virtual reality 有 best build， 在一个 basic block 里面只有 best build。再讲一次，听不懂。就是算 best before 跟 best after。那同样一个 virtual reality 在一个 basic block 里面只有 best build。split 一次是吗？不止，因为它 split 可以讲就是说它 split 完之后就是新的它就放到 Q 里面了，那 Q 里面它就是从头开始的，对，因为你 split 完之后你是一个新的 lab interval， 那你的 weight 有可能就会比之前被 assign 的大，对不对？你可能会把原本被 assign 的踢出来，那被踢出来之后，那个被踢出来是不是又重新再算过这些东西？这个都会影响到其他的这个问题。split 会影响到其他的问题，会啊，因为你切完之后，你新的，比如说以这个例子来讲，切的话，其实它会变三个新的 lab interval， 上面那个，然后中间蓝色这个被切的跟底下那个，它会变3个。那当然新的 lab interval 它的位会重新被计算。已经分配好的东西要全部打掉，没有，不会。你可以想说，它就是 Q 里面多了3个新的 lab interval， 那这3个重新去算，那这3个去算，第一个就是看有没有办法可以assign嘛，那没办法assign就看可不可以把人踢掉嘛。那如果譬如说这个算法的话，看起来就是它找出一个 lab interval 是会比原本的大的，它可以有机会把别人给踢掉。对。
这样有回答到？应该说 rewrite 那边我没有看，所以其实我不是很清楚他那边之后怎么做。通常太准了，就是我是说 rewrite 其实通常也是一种 register location 的技巧，是。但是应该说，这个在这个阶段的时候还没有涉及到 rewrite 这个动作。就是它现在你可以把它想这个 phase 就是应该说 greedy rich location 做完之后会有什么东西？它的东西就是有一个 map， 然后这个 map 就是各个 lab interval 对到哪一个 critical register， 就这样子而已。但实际上的那个 machine instruction 都还没被改写。然后有这个 map 之后，再进到那个改写的 stage。我的认知是这样，有要补充吗？对，因为我可能就是也看的不是很完，就是没有 cover 到很全面，可能也会有一些盲点。好，那我继续讲好了。那上面这个就是针对单独一个 basic block 的切法，然后接下来就是要讲，整个比较就是 greedy rich location 比较不容易理解的部分，就是它有一个跨 basic block 的切法。那它这个切法的话，其实它是利用到那个有一个叫 Hopfield 的 network 的这个问题的解法的 solution 去切这个 basic block。那 Hopfield network 的话，它是一个被神经网络领域里面非常熟知的一个network 的怎么说？算一种 solution， 一种 algorithm。对，那在这个类神经网络里面已经证明说，这样子的 algorithm 是保证可以 converge 到一个 local minima。那简单来讲的话，假设说你把 Hopfield network 这个 algorithm 用数学式写出来的话，就是长这个样子。可以问一下吗 ？local minima 那是什么 local minima？ 哦，它会有个 cost， 当然你要定义这个 cost function。对。那在 rich location 里面 cost function 就是以 OBM 来讲就是 split cost 加 spill cost， 因为 split 也会有 cost， 你会多一些 copy 的指令或者是 rematerialize 的指令 spill cost，split cost 再加 spill cost。可是光看这些我觉得会很聪明，就是说它可以保证说找到 local 的 minimum，可是上面第一句话又说它可以找到 optimal 的 optimal 就是最佳。哦，可以，我最佳是 optimal。哦 ，OK。对啊 ，optimal 不代表是 global 的最佳，而是 local 的最佳。那写成数学式的话，大概就是长这样。那第一个就是，比如 t 等于0，上面那个式子 t 等于0，t 等于0的话就是 initial 的 input， 这就不用讲。然后 t 大于等于1的情况的话，就是它在 t 这个 iteration 的 output 会 depend on t 减1这个 iteration 的 input， 那 t 减1这个 iteration 的 output 这样子。然后它会有一个 weight 的 matrix， 然后这个 weight matrix 在类神经网络里面是被圈出来的。那它会把这个 weight 乘以前一个 iteration 的 output， 然后再加上一个 bias， 就是 bias 你可以把它想它是这个 offset。那这个东西算完之后会有一个 filter， 那我这里用大 S 表示那个 filter， 那个 filter 会把你的 output 假设大于等于某一个 threshold 的值，把它变成1，小于某个 threshold 值会变成-1，所以在这个 network 里面，它的 output 就只有1或-1这两个 case， 大概是这样。那这个东西我只能讲到这里了，就是我再往下讲我讲不下去了。我对它的理解就只有这样，就是你可以把它想成这样。那等一下会讲说，LVM 的
greedy 就是应该说 LVM 的那个跨 base block 的 split 怎么样 map 到这个式子里面来。然后接下来讲这个跨 base block 的 split， 它主要分3个动作。那第一个动作就是对每一个 physical register 都去建这个 Hopfield network， 就是去把那 network 建出来。那等一下会讲是怎么建这个 network 的。然后第二个部分就是根据建出来的 network， 因为每一个被建出来的 network 最后都会得到一个 cost。那根据这一些 network 得到，就选择那个最佳的 cost 当做最佳的 candidate。然后第3个就是根据这个决定出来的这个 network 去做 split， 就是这3个动作。所以大部分比较难理解的应该是第一个步骤，就是怎么样去造出，怎么样把一个针对某一个 physical register 的跨 basic block 的 split， 把它 model 成 Hopfield network 这个问题。那它分3个步骤，第一个是它会先建一个叫 border constraint 的东西，等一下会讲什么是 border constraint。那 border constraint 是怎么样被决定出来的，等一下会讲这个。然后第二个是根据这个 border constraint 去 initialize Hopfield network 的 node， 它会先把 node 给造出来。第3个是根据剩下来的 basic block 去建出 link， 就是 node 跟 node 之间的 link。那这3个步骤做完之后，你就可以造出一个 Hopfield network 的一个图出来，这样子。好，那讲 border constraint。border constraint 的话，先讲右边是 LVM 里面有定义的 border constraint， 就是有这几种，就是第一个是 don't care， 然后第二个是 prefer register， 第3个是 prefer spill， 然后第4个 prefer boss， 第5个是 master spill， 就是这5种。所以每一个 border， 应该说每一个 border constraint 就是这5种其中一种。那第一个 case 是假设你的这个 basic block 没有 interference， 没有 interference 就是你跟其他的 live interval 没有重叠。那这时候它的 border constraint 怎么定？它定法就是它会去看说这个 basic block 是不是 live in。如果是 live in 的话，那它就是 prefer register。那如果不是 live in 的话，它就 don't care。那外面底下呢，就是它是不是有它这个 live interval 是不是 live out， 就是对这个 basic block 来讲是不是 live out。如果是的话，它就是 prefer register， 那不然的话就是 don't care， 就是这样。那这个好，那先看有 interference 的 case， 大家就知道为什么是 prefer register。好，有 interference 的 case 我分上下两部分，上面这一部分我们先看上面这一部分，上面这一部分就是根据这个 basic block 的那个进入点，它是哪一种 border constraint。那画直线的那个是有跟这个 basic block 交叠的那个 interference， 就是那个 live interval。那假如有叠在一起的这个 live interval 的起点在 basic block 的第一个指令之前的话，它这个 basic block 它就会被标成 master spill。那为什么是这样子标？因为我们现在要 split 的 live interval， 我们可以把它想，它就是 spill live interval 的候选人嘛，对不对？所以我们可以假设这整个 live interval 之后，如果不被 split， 就是会放在 memory 里面。那假设这个 live interval 的起点大于这个 basic block 的起点的话，代表这个 live interval 在之前就已经被放到 stack 里面，所以它在这个 case 里面标 must spill。那以第二个 case 来讲的话，假设它的 live interval 起点在 basic block 起点之后的话，那其实对这个 case 来讲，对这个 basic block 来讲其实没有差，因为它这个起点大于，应该说这个 live interval 的起点大于这个 basic block 第一个使用的 register 的这个 case 的话，它的第一个指令还是会被放到 stack 里面，就是那个 memory 里面，所以它是 prefer spill。那第3个 case 的话，我们就可以比较明显看出差异，就是假如这个 live interval 起点在于第一个指令之后，就那代表说第一个指令没有被重叠到嘛。
第一个指令没有被传到，第一个指令是有机会放到 register 里面的，对不对？所以假设第一个指令放到 register 里面，它就赚到了，所以它在这个 case 底下它是 prefer register。这样子对于那个 border constraint 大概有感觉吗？就是，比如说以第三个例子来看的话，大家就知道说，哦，只要前面有第一个指令不是被叠到的，那我把它标成 prefer register 是可能会赚到的，大概是这样的想法。那其实底下就是它的 base block 的结束点，用类似的概念去标 must be、prefer be 跟 prefer register。所以你这样子，你就可以标出每个 basic block 的起点跟终点，它是哪一种 border constraint。这边有问题吗？所以是对每一个 physical register。对，因为你，应该说你现在有个 live interval， 你还没有被 assign。对。然后你有一堆的 physical register 可能已经被 assign 了，那你先挑一个 physical register 起来，去跟这个没有被 assign 的去做比较。那你会针对这个 physical register 去造出一个 Hopfield network 的 model， 去算出，假如我这个 live interval 跟我第一个尝试到的 physical register 做交叠的话，算出来的 cost 是什么样？你就会有一个 cost。算完之后，你再挑第二个 physical register 拿来算，再挑第三个算，第四个算。算完之后，你就会有你这个没有被 assign 的 live interval 跟所有 physical register 做那个 Hopfield network 的 cost。这个跟那个任务，就是刚刚要讲解很久的东西都把它录下来。好难哦。这样有没有让你？其实我还是看不懂这些 constraint 是在干嘛。哦 ，constraint 的用途等一下会讲到，应该说现在只是所以这些 constraint 其实都是用那个就是应该是说 input 有一个 live interval 跟一组 physical register， 然后那这边都是拿那个 live interval 来建这些 constraint 的。你先讲，我们只挑一个 physical register 的 assignment 来看就好。一个 variable， 跟一个 register。应该说，我现在有一个不是没有被 assign 的 live interval， 对不对？对。我现在准备要 assign 它了。但是我现在我会走到这一步，就是因为我前面要式的 assign 没办法，要把那批量没办法，我才会走到这一步嘛。所以代表我这个 live interval 一定跟所有的 physical register 都叠在一起了，对不对？那我现在先挑第一个 physical register 出来，这个 physical register 一定有既定的 assignment。那我现在有一个没有被 assign 的 physical 的 live interval， 跟这个被 assign 的那我先再问一个问题，prefer speed 是指谁 prefer speed？ prefer speed 是指现在这个被即将要被这个 interval， 即将要被 split 的这个 live interval， 就是还没被 assign 这个 live interval。所以这边要 speed 或 prefer speed、prefer register、master speed 都是指这个 interval。对，你可以讲它这个 live interval， 假设没有被 split 的话，就是被 speed 嘛，整段都被 speed，对不对？所以by default 它就是被 speed。但是它什么时候会赚到？就是最后一个 case 它会赚到，就是它跟你现在这个被 assign 的 live interval 叠在一起的时候，发现它有一个指令没有被叠到，对，这时候是不是有可能就有赚了？所以这时候会标 prefer register。这样可以吗？先继续，因为看下一页好像有比较像图的东西了。下一页是不同东西了。下一页是不同东西，因为这个border constraint， border constraint 讲到这里就结束了，就是 border constraint 就这样子而已。就一个 case 赚到的话，它是赚到，它就是你可以整段 speed 而已，还是我想一下，case， 这个我想这个 case 好，譬如说 V2 这个 live interval 是即将被 assign 的，但是他发现没有办法 assign 它，对，
它跟 Q0跟 Q1 都有 interference。那比如我们讲 T1 这个 case 好了 ，T1 这个 case， 它跟它V2 跟 V3 interference 是从 V3 的起点开始 interference， 对不对？可是 V3 的起点之前，假如 V2 有 use 呢？对 ，V3 的起点之前，假如 V2 有 use 或 define 呢？那这时候我如果把它放到 speed， 我是不是就亏了？那如果就是其实这个 case 就是刚刚的这个没有盖到的 case 嘛，就是最右边这个 case， 懂我意思吗？就是你可以把第一个 first instruction 就是 V2 的没有被盖到的 instruction， 然后那个直线就是被 assign 的 V3。你回的那什么？直线，现在直线是 V3，对吧 ？V3 是被 assign 的。对。那假设 V2 的前面有人有用有 use 或 define， 但是没有被 V3 给盖到。这个就是我刚刚讲最右边那个 case。所以就是这一段可以塞到 register。对对对，这一段就是被标成 prefer register。这样懂吗？略懂的。直线不是很注意3。对对对，它 V3 被踢掉这样子。没有，可是其实从这个角度应该是说这个是 D2， 因为刚才是说 physical 的 register， 你说 V3 的话那是修动。对对对，应该说被 assign D2 的 V3， 对，因为你已经被 assign 说你在这个 physical register 里面，你已经有记录哪一段是被 occupied 的。对对对，就是这样子。其实它是对 physical register 做算，对，做计算，没错。所以你的 prefer 什么都是针对被 assign 过的。prefer 什么是针对要被 assign 的？要被 assign。就你这例子就 V2。对对对对对。意思就是说，他还是会考虑给 V2 配 Q1 这件事情。对。可是我想说，有点奇怪是，他那个切法是以 BB 为边界在算。对。是那你后来的 use 势必还是要发生 speed， 而且是必定发生。那这样其实是。等一下，我现在是对每个 basic block 去算 border constraint 没错。但等一下切法的话会跨 basic block。我现在是先收集资讯，就是在进到这个 basic block 的时候，我是 prefer speed、prefer register 还是 must speed？ 我现在是先收集资讯的，还没有到决定切的点，就是对，他要决定这件事情。对，他会决定要切的点。对对对。所以这样子 border constraint 的概念大家有感觉吗？可是所以刚才的那个 case 在你这边，我觉得图没有很好对，因为那个等于是说这个 basic 的 block 的中间有被用到而已。对，所以你这6张图反而没有你刚才那个所列的那一个条件，所以像刚才那样子的话它是会是落在哪一个？我图画的不好。所以这个麻烦你。真的，这种东西把它 visualize。这个 Google 看到它就有。啊？真的吗？其实 Google 找不到，因为我找过，其实没有人在讲 LVM 的。LVM 的 Brady 最讨厌的地方是他没有发 paper。对，没有文件，没有投影片。他没有任何学术根据的一个演算法。好，然后先断 border constraint。那因为我刚刚讲了嘛，就是要建这个 Hopfield network 有3个部分嘛。第一个是要 initial 的 border constraint 嘛，然后第二个就是要计算出它的 node 嘛，第三个是加那个 link， 然后去做 iterative 的计算嘛。所以现在只是完成第一步就是 border constraint 的算法算出来。然后第二步的话，怎么样去算它的 node？node 就是另一个 topic。那这个的话就还蛮抽象的，它叫做 H bundle。那它怎么算？就是从头开始讲起哦。就是假设我左边这个图有0到6，总共7个 basic block 嘛。然后每一个 basic block 它定义出说，每一个 basic block 都有 in bundle 跟 out bundle， 就是对这个 basic block 来讲。进来的 H bundle 跟它出去的 H bundle， 那主要是定在中间啊，因为没有光笔，没办法指，就是我就是在这图里面正中间那边有 BB0 的 in，BB0 的 out 嘛，
就这样子。你要不要去前面讲？我帮你一下。你就还你用声控。就是它最基本的问题，它的 bundle 是什么意思？哦 ，H bundle 的话，我的理解是它有共同的 parent 或共同的 child， 就是一个 H bundle。我们直接看图好了。那先不讲它怎么算，那就是总之它这个东西算出来之后，它会把各个 basic block 做成一个一个的 grouper。那比如说，最后结果会是最右边红色框起来的东西啊。那它会把这个 grouper， 它会把它标记成0、1、2、3、4、5、6、7、8这样子。那如果是一样的 grouper， 它就是有一样的数字。所以以这个 case 就是会有一些会有1、2、3、4、5嘛，好。那底下这个的话是说每一个 bundle 它包含哪些 basic block， 就是只是把它反下来 mapping 而已。上面那个是 basic block map 到 bundle， 底下是 bundle mapping 到 basic block， 就这样想。那比如说 block 0是一个 bundle， 然后这样是一个 bundle， 那这样是0、1、5是个 bundle， 那就是0、1、5的话，它有共同的 child， 然后1、2、6是个 bundle， 它们有共同的 parent， 有共同的 child， 有共同的 parent， 这样。其实我觉得这很抽象嘛，就是，但有回答到你的问题。共同的 child 是什么意思啊？哦，因为我们先回到它算法好了。它的算法是，其实它的算法是右边这个 join 是主要的算法，右边这个方选有个 join 的方选嘛，这是主要的算法。然后左下角的话，它是怎么算？就是左下角的话，底下for回圈底下有一个 EC 点 join 嘛，对不对？那这个for回圈是什么？这个for回圈是对某一个 basic block 的所有 successor 去做 join 的动作。例如说，以 basic block 1来讲的话，它的 successor 就是 basic block 2跟 basic block 6嘛，对不对？它对它的 successor 做 join 的动作。那什么是 join？join 就是两个拿起来比比看，然后小的变成那个新的值，这样子。所以这里有一个例子，就是比如说，我现在要对 basic block 5做 join 的动作 ，basic block 5的 successor 是 basic block 1嘛，对不对？那这时候 basic block 5右边有标起来红色的那一行，它的初始值是11，就是往上先讲。在跑整个那个 H bundle 的算法之前，它会先 initialize 从0到，就是它会给一个流水号，就是0、1、2、3、4、5、6、7、8、9、10这样给个流水号，这是第一个栏位。然后给完流水号之后，它就开始去算这个东西。那这个东西就是它走过每一个 basic block， 然后针对特定一个 basic block 的时候，它会去对所有的 successor 去走一遍。那譬如说1的话 ，successor 就是2跟6，就是这样子。那5的话，它 successor 就是1。那对每个 successor 它去做 join 的动作。那 join 是什么意思 ？join 就是它把这两个值拿出来，就 ECA 跟 ECB 拿出来嘛，两个比比看嘛。然后小的就 assign 到那个大的上面去，就是这样子。就是譬如说，以这个例子，5的 successor 是1，那5是11嘛，1是1，那11跟1哪一个小？是1比较小，那比较小的值就会被 assign 到比较大的值，然后它会把 assign 之前的值记下来做 index， 再去做一次 index。譬如说，这个是11嘛，所以它被 assign 之前是11。他会再拿11去 index 他自己，那11的 index 就是它本身，它得到还是1，对不对？新的值就是变1了，那1跟1相等就结束了。所以你可以把它想成它这个边的两端可能有一个 weight， 这个 weight 是11，这个 weight 是1，这两个 weight 比比看，小的就会传递过来，对，然后他再把这个刚刚的这个11拿去做 index， 看是哪个点。然后再两个位置再比比看，小的再被override， 就是这样子。它的整个算法是这样。那它就会经过这样子的算式之后，它就会形成一个一个 group， 然后这个 group
应该说在这个 group 里面，原本的那些 index 就都会是这个 group 里面最小的那一个。所以做完的话就是会变成，对，刚刚讲的，这是一个 H bundle， 然后应该说以 basic block 里，这是一个 H bundle，basic block 1的话，这样是一个 bundle， 这样子就是会有，总共会变成是右边这个 table， 就是 bundle 0、1、2、3、4、5，然后 bundle 0有包括 basic block 0 ，bundle 1会有0、1、5，2的话1、2、6这样子。它会变成右下角的这个 table。好，那这个 bundle 要做什么？哦 ，bundle 的话就是 node， 就是在那个 Hopfield network 里面的 node 就是一个 bundle， 它不是一个 basic block， 它是一个 H bundle。不好意思，我看一下刚。刚才那个 index 这个做法就是为了算分母出来。对。这是 H 转 node 吗？那这个是 H 转的 node 还是？这个是我的感觉比较像是它这样切，比如说这样子来讲的话，因为它之后它是用 H bundle 当做 Hopfield network 的点，然后还是我们等一下后面再回过头来想看这个是为什么是这样做，因为其实这边我觉得很抽象，其实我也没有完全 catch 到它的精神。那我们先看后面它怎么算好了。那这个投影片在讲它怎么样去initialize Hopfield network 的节点。那因为我们是对每一个 basic block 去做计算嘛。那刚刚有讲到每个 basic block 它有 in bundle 跟 out bundle， 就是我们对某一个 basic block 来讲，每一个 basic block 都会有 in bundle 跟 out bundle。刚刚有那个 table 上面有讲。那对一个 basic block 来讲，它有刚刚有讲这个 basic block 它会计算出它是 prefer register 或 prefer spill， 所以它每个 basic block 它会有 border constraint。那有 border constraint， 然后每一个basic block 它有 in bundle 跟 out bundle。那每个 bundle 它会有一些参数。那第一个要计算的是 bias n 跟 bias p。那 bias n 是 bias negative， 就是它是一个负的 bias。那 bias p 是 bias positive， 就是它是一个正的 bias。那如果是 prefer register 的话，它是会在正的 bias 里面去加它的 frequency。如果是prefer spill 的话，它就是在负的 bias 这边去加它的 block frequency。然后这样就可以把每个 bundle 的 bias n 跟 p 做 initialize 的动作。就是你把所有 basic block 按照这样走过之后，你就右边是它的算法，就是 prefer register、prefer spill 跟 must spill 这三个 case 的算法。那你这样走过完，把所有的 basic block 走访过一遍之后，你就可以对每一个 bundle 的 bias n 跟 p 有个初始的值了。那这个 bias 其实最后会影响到你是 prefer register 还是 prefer spill？ 我想问一下，frequency 从哪里来的？哪一个 block frequency 啊？对啊，你右边那个方程它不是一个 parameter， 你要是谁给它？
frequency 的话是这个 base block 的 frequency。那我们假设每个 base block 的 frequency 已经都被估计出来了。他是怎样估的？怎样估到？这个里面的演算法是可以 static 的去估几率的，然后那只能说那是19XX年在 Michael 的一篇 paper， 那如果你大概知道那个他 Michael 是在这个领域是什么等级，那其实大概我们正常人是没有办法质疑他的可靠度的，就是你看完后会觉得，为什么他可以说if成立跟 else 两边的几率是这样，然后还有回圈它也会有一个几率，反正在没有provide资讯下，它就会想办法会有一个 formula 帮你去猜出所有的几率。但只能说在 compile time 你只要没有provide资讯的话，它能做就是猜。然后那个猜就是以前有一个神人帮你 model 一个式子，你在没有资讯的时候就是靠那个式子。对，但是当然最好的情况是你跑过程式一遍，你就知道它真的几率了。这是另一个 topic。对，所以这个几率真的是，对，所以今天我没办法对讲到这个。好，那接下来就是讲 link。那刚刚已经对我刚刚讲每一个 bundle 是一个 node 嘛，那每个 node 它上面有 bias n 跟 bias p 这两个参数，然后走过每个 base block 的时候，这两个参数就可以被 initialize。然后link 的话是，假如它是一个 live through 的 base block， 就是说它没有任何 interference 的话，这样子的 case 底下，它就会在 bundle 之间加一个 link。那一样，这个 base block 它会有这个 base block 本身的 frequency 嘛，所以它就会在 bundle in bundle 跟 out bundle 之间加一个 link， 然后它这个 link 是会把 frequency 当做它的 weight 第一个参数，然后把 out bundle 当做第二个它的参数，对，然后就是这个 edge 是双向的，就是假设你有一个 live through 的 base block， 它就加一个 link， 那这个 link 是双向的，然后它会这个 link 上面会有 weight 跟它另一端的 bundle 的 ID 这样子，所以这样子做完之后就会有一个 graph， 就是会有一个 Hopfield 的 network 的 graph， 然后假设我们有个 bundle x， 我们要计算 bundle x 的 value， 那我们这个 value 我们要怎么算？就是因为我们刚刚已经有所有 bundle 的每个 bundle 都是个 node 嘛，然后 bundle 跟 bundle 之间会有一个 edge 嘛，那假如 bundle x 它有4个 node 跟它相连，就是 bundle A、B、C、D 4个 node， 那每一个 link 上面都会有这个刚刚讲的那个 frequency 的 weight 跟它的 destination 这样子。那它的算法就是，假如你连接的那个 bundle 的 value 是-1的话，就把这个 frequency 加到 negative 的 sum， 它有个 sum n 跟 sum p， 那一样 sum n 是 negative 的 sum p 是 positive 的 sum。那 sum n 跟 sum p 它一开始会 initial 成 bias n 跟 bias p， 就是它会把这个 bundle 刚刚算出来，根据 border constraint 算出来的正的 bias 跟负的 bias 当做它的 initial 的值。有了这个 initial 的值之后，大家再去算出它所有 children 的根据它 children 是-1或者是1去算出它的 sum n 或 sum p。就是-1的话就是减，-1的话就是加在 sum n 这边。正1的话就加在上 P 这边，所以以这个图来讲的话，就会变成是这个样子，就是它本身的 bias n 再加 frequency A 就是上 n， 那上 P 的话就是 bias P 再加 frequency B、C、D 就是它的 positive 的 sum。那这个东西，这个算式其实就可以 model 成右上角这个式子，就是右上角就是刚刚讲的那个 Hopfield network 的数学的 model 嘛。那你可以把它 block 的 frequency 当做是它的 weight， 那它的这些 value 是它的某一个 iteration 的 output， 那你把这个 weight 乘以这个 iteration 的 output， 就会得到下一个 iteration 的 output。那还要加 bias， 还要加上 bias， 那经过那个一个 filter， 这个 filter
出来之后，你就会得到下一个 iteration 的 value 是负1或者是1。这样，那这个 value 有什么用 ？value 就是大于0的时候是 assign register， 那不是大于0的时候就是放到 memory 里面。之后会讲怎么用。那最后就是这重点就是它怎么样去算这个 value。所以最后全部 iteration 完之后，你就会得到一组 bundle edge 的 value assignment。然后最后就是，譬如说以这个例子来讲，你有 bundle input 的 bundle 跟 output 的 bundle。假设你的 input bundle value 是1，那 output bundle value 不是1，那刚刚讲了，大于0的时候是放在 register 里面，所以它就会在，应该说对这个 basic block 来讲，它知道，它连接的 bundle 是放在 register， 那它就可以切一刀说，我会在第一个指令上面切一刀说，我上面是会放在 register 里面的。那负1的话，就是因为应该说小于1的情况底下，就是放在memory 嘛，就是不变。我们先考虑两个都负1的好了，这边没有列啊，就是说，假如 in bundle 跟 out bundle 都是负1的话，那是什么情况？两个都是负1，代表两个都是 prefer 放到 memory 嘛。那两个都 prefer 放到 memory， 就是跟原本的 case 就一样嘛，因为原本一开始整段就是要放 memory。对不对？什么时候会有改变？就是两端，当有一端是1的时候，这时候才会有可能发生改变。所以这些 case 就是，譬如说上面是1，或下面是1，或两端都是1的 case， 那去做切的动作。那这个就是它算 value 的用意，就是它利用这个东西去决定。这个 basic block 要切在哪一刀？讲到这里 ，OK 吗？应该说，value 为什么 value 可以拿来决定它要这样切？这个有感觉吗？没有。好。如果有例子，会比较有感觉。哦。但这个例子很难做，对不对？对，这个例子很难做，对。会不会你刚刚那个故意在那个例子？可是那个没有 basic block 的概念在里面。可是没有的话，它会追回这边的话，它是怎么样被切成那3段的？那个就是我们当然从最后结果论，我们会觉得切成那3段很合理。那它到底怎么决定要那样切呢？对你应该说，你会观察到说它切的地方会很接近被 overlap 的起点或终点。对，那我想一下哦。就我的感觉是我们现在 local 一个 basic block 就搞不定，然后我们现在就来看 global 了。那这是两个问题 ，local 已经解决了。应该说 local 刚刚的 local 的算法就是先把一个 local 分成多个 gap 嘛，每个 gap 有个 weight 嘛，然后去算那个怎么样去 cover 那个范围是比它原本的 gap 的 weight 来的大的，就是那个地方，这是 local。但是现在讲 global 是跨 basic block， 那跨 basic block 的话，它是我觉得可是像刚才的变数，就是那个变数也没有跨 basic block 啊。哪一个变数？你说那个 border constraint 吗？不是，我是说以前面那个例子来讲的，前面这个例子来讲的话，它也，所以我就说这个没有 basic block 的概念，所以以这个做例子没办法做那个跨 block 的例子。就是说这个图里面没有 block 的想法在。那最终的话是，所以刚刚那个是不是就 connected component？
对，其实这就可能，说这个吗？对啊，其实它这个就是要去算 kinetic component 嘛。好像不太像。只是它那个 kinetic component 那个决定点是用它的 index 去做决定。然后其实这个我主要讲的是说，就是我刚刚讲的，如果说这个不是一，因为它就是简单讲就是说它是一的时候被决定 assign 到 register 里面。那所以不是一，假设两边都不是一，就是原本的 case 就是全部都放到 memory 里面。但是如果有一边不是一，有一边是一的时候，代表我上面是要放到 register 的，我下面是放到 memory 的。那 register 跟 memory 中间一定有一刀，对不对？就像这是放到 memory 的，这是放到 register， 这中间一定有一刀。那它的做法我感觉比较像是，它是比较保守的切法，就是我中间一定会有一刀切在这个 basic block 里面，那我要切哪一刀？我就会切在靠近决定，我已经就是根据那个 Hopfield network 的算法算出来之后，这个 H bundle 要放到 register 里面，那我会切在靠近register 的这一刀，就是拿第一个指令去做切的动作，它就会切在这里。那如果这个 case 的话，它就是会切在比较靠近这个已经决定是放到 register 里面的最后一个指令那一刀。那如果是最后边那个 case 是上下都是 register， 那就是我整段都可以放到 register。我想问一下啊，如果它整段都要放在 register 里面，然后它每一个bundle里面都有几个 basic block， 所以它会保证我那块是一定可以放下来。应该说这个 basic block 怎么放跟 in bundle 跟 out bundle 的组成，你刚刚是问这个吗？没有直接关系。就是这样可以吗？你懂了吗？大家懂。我问一下，这边 split 完之后，它就是已经可以决定它要配到哪个 register 或哪一段 split。不行，切完只是说。再回到 Q。对对对，切完就是再回到 Q。可是它这样子，它当算那个真正每一个 register 去算那个 order constraint。它不就是已经去找？如果我这个 wrapping 就配到这个 register 的话，cost 最低。cost 最低。对。那为什么就不可以直接配？就是说，他已经认为说切这刀最好是，如果我要配 R0这样切最好，可是我事后却不配 R0，这就错了。所以其实是，所以想说，因为他这样是不是其实就直接要决定？没有，因为就他下定就会去弄进去这样重配。有时候他是利用给 hint 的方式，然后回到new，然后就这样让他去重配那个 Q， 不然的话，要是他到时候又不是配到那个，直接就其实就不会。对 ，hint 那边有可能，对。对，所以就是整件事情算完之后，就会有各种切法。然后你就可以决定出跨 basic block 的那一刀要切在什么地方。有一个简单的问题，就是这个 value 啊，这是根据某一个 live interval 算出来的吗？这个 value 是这样算出来的。对，是这样算出来的。然后它会把每一个 live interval， 我的意思是说，那个 value 等于零等于一，这件事情是那一个就是那个 bundle 有这样的特性来说，根据某一个 interval， 你可以这样想，就是这个 value 是等于0或等于1，它的算法是在某一个 live interval 就是0，然后另外一个 live interval 是1。
在那样的刚刚那样的状况下，就是每一个它会根据每一个 live interval 都去跑这个东西嘛。应该说，一个要被 assign 的 live interval 会对某一个特定的 physical register 的 assignment 去算这个东西。对。然后算完之后，你可以看，其实它是上 n 大于等于上 p 加随后嘛，那其实就对调一下，就是其实上 n 就是减法的意思啊，上 p 就是加法的意思嘛，那就是把它移过来就是上 p 减上 n 嘛，上 p 减上 n 小于随后就是负1，就是刚刚那个 filter function。对，那上 n 跟上 p 是什么意思？你可以想。bias p 是代表我 prefer 放在 register， 因为刚刚已经根据 border constraint 去决定 bias p 了。那 border constraint 这个讯息跟我们讲说 ，border constraint 如果是 prefer register 的时候，就是我放 register 会有转，对不对？那有转的 case 底下，我就把 bias p 加它的 frequency， 那没转就是 bias n 加 frequency 嘛。所以这里的算法其实就是决定了说。P 代表说我，P 代表说我 prefer 放在 register 里面，就是从 border constraint 决定的这个到这些东西，其实都是给一些，你可以把它想，它是给一些 weight 给它，然后去根据这个 weight 去决定最终我这个东西，我这整个 bundle 是要放在 register 还是要放在 mirror， 那它就。变成是用 value 1跟负1这两个去encode这个资讯。对，然后encode完之后，就根据这个资讯去做切的动作。那个 bundle 跟 bundle 之间的 link。那是代表什么 ？link 吗？就是它可能把两个 bundle link 在一起。哦，它有 live through 的时候会 link 在一起，对不对？那这不是 live through 就不会。对，就没有 link。那 live through 就是中间没有任何 use define， 就是 live through。哦，那我这样理解为什么它会 live through 会 link 在一起，因为它就是中间没有任何的干扰。这样还有问题吗？就它的实作的确不是那么容易走。对，然后其实看完实作会不知道它的高阶的所代表的意义相对是什么。就那种 bundle 它到底相对于是比较compiler里面的知识的相对于是什么？因为其实 bundle 又不是 disjoint set， 是每个 set 又好像有点叠到。对，所以就对我来讲，我还蛮难理解 bundle 的那个意义在比较高阶的。对，就是 H bundle 它就是 map 应该说它的物理意义是什么这件事情，其实我觉得就是很抽象，这个可以再看一下。对，可这个我也讲不出来。可能最后它会切出一个好像很漂亮，可是为什么会这样？我很觉得就是更表达共同的一个路啊，所以如果是如果要塞的话，你就会是塞在一整个版本的所有的地方。实际上应该是这样。比如说我认为要切掉这个点，那我应该就是所有的路要一起塞这个东西，对，所有的路都要一起塞。可是其实我会看到，我觉得奇怪，我比较无法理解的点就是这些 set 是有些有叠在一起，然后但是有些好像又没有。像，对啊，就我现在还没有办法把它推回去，它最后这些 bundle 切成这样，
最后是怎么用的，为什么这样用，我还无法理解。就比如说，你看2、3、4是一个方斗，然后3、4、5又是一个方斗，那我看到最后，我会觉得为什么不是2、3、4、5是一个方斗，而是这样切？因为3跟4很明显是一个loop。对，然后那为什么2看起来是loop header啊？那为什么5会被包进来，跟3跟4在一起？就从比较compile那种 control flow 的那种 structure 来讲的话，我会无法理解为什么5会被包进来，跟3跟4在一起。因为方组里面放的这个共同具体设计会有共同设计的比例，被放在同一个行业。就是如果从定义来看，那当然，如果从定义来看可以理解，但是为什么会这样？就是比如说从航空flow角度，就是3跟4是一个 loop， 那如果他们被绑在一起，我觉得很合理。就同 loop 里面，它本来就要被弄在一起了。那2、3、4这样的话，就是包括 loop header。你的意思说为什么要这样子？对。就是对，为什么 loop 会 loop 的头跟 loop 的头切块 ，loop 跟 loop 的出去的点又切块，而不是整个 loop 这样子弄在一起。就要就是2跟5一起，不然就是2个都不要，就3跟4自己是一个方头就好。就为什么会这样？我无法理解啊。作者没有讲。作者。可是扣就这样写。对，就是觉得疑惑。对，那除了这个之外 ，value 的值怎么样拿来用？这个有办法理解。就是假如 H bundle 它已经就是它有个神奇的算法，把 base block 分类了，然后分完之后，它根据这个分类去算出1跟不是1的值，然后跟这2个值去切这一部分的话，是能够理解的嘛？就说以这个例子来讲，我刚刚讲的那些东西是。我觉得bundle应该要这样子看啊，就是说你要把每个 node 拆成上半和下半，然后你就会比较容易去看那个bundle，可以看一下那个图吗？对啊，像这个的话就是bundle 0是0的上半嘛，然后bundle 1的话就是0，然后0的下半，然后1的上半和5的下半，所以你每个都拆成就是中间切开，然后所以它其实是分成，它其实你每个都会，它其实是要把所有人的上半下半切一切嘛。对啊，像 bundle 2的话就是126嘛。那就是126的1的下半，2的上半，6的上半，到最后6的下半就是 bundle 5啦。所以每半个都有出现过一次啊，所以就全部都上半下半都各出现过一次，加起来就全部。对啊，所以你就画那一块就是正好可以物理上框起来的一个东西。对啊。好像有点感觉，就是每个 block 都把它再切，对啊，就再画2半的，对啊，对，所以对 base block 它有，比如说 base block 上半是 base block 的下半就是这样子的。对啊，就是 base block 的下半 ，base block 1的上半，5的下半嘛。那 base block 1的上半就是这样，下半就是这样。对啊，它下半就是这样啊，这样。就是它这样的算法就是把每个 base block 分成上半的部分跟下半的部分。对啊，看起来是这样。我不是做 compile， 我做 block 是什么？有不同的因素，才有不同的视角啊。对啊，所以就刚好每个都出现过一次啊，然后都可以框起来啊，这样。
是不是？看起来是吗？是吗？就是以这个例子来讲就很明显了，就是以这个例子来讲，对，这个是 base block 1的，以这个 bundle 就是上半，对啊，这就是下半，然后这个上半就是1，下半就是2，对啊，没错，跟它的 data 对得起来，就是这个015是 bundle 1，126是 bundle 2，然后可以对到右上角这个 table。block 1的 input 就是1，output 就是2。对。然后等一下确实就是分上班下班再做预算，所以刚好是把这东西补一补。感谢。简单。还有什么问题？再往下一点，接着往下一点。哦，没有了，就是刚刚讲到，先是讲怎么切嘛，那刚刚就是你要怎么称呼？Windows。不是很重要。Windows 就是有讲说 bundle 怎么切嘛，是 bundle 的分法是怎样，然后它就会分到每一个 base block 都会有上半部的 bundle 跟下半部的 bundle， 然后根据node 跟 edge 算出来之后，然后用 Portfolio Network 的算法算所有的 value 的值。那 value 是大于1，大于等于1的就是放 register， 那其他就是放 memory。然后根据这个资讯去切每一个 base block， 就这样。然后有各种 case 的切法，那这是 source code 里面有整理出来的，就是大概是这样。那今天就是整个算法到这边就结束。然后希望说，就是借由这个分享，如果有兴趣的人回去看那个 LVM 的 Virtual Location 的 source code 的时候，会比较有感觉，因为就是都还不知道这些东西的时候，你要去看 source code 真的很痛苦。对。我刚刚看了一下，他为什么他可以没有什么分区就进去？因为那时候他在 Apple 的里面有考虑的问题，就是写这个是一个单版，他就那时候他在 Apple 他们在录讲好的。你说实作这个丹麦人？对，重点是 Apple。所以没有咖啡，自己人好办事。那个刚出来的时候去放，它真的就没有列棒的文献，就至少以前 linear scan 还有一些学术根据，好像大概还知道有时候要去哪里看会知道什么规律。就他发了一篇很简陋的网址就没了。对，那篇文章还蛮简单的，根本就没有讲到这些复杂的东西。对，所以对啊，就是看起来很痛苦。讲到 Apple 就是想到说他手机之前就是在想说，大家在想说那 Register 不够怎么办？那后来想想就说，那我们就从32 bit 进64 bit，Register 就会变多啦。所以他们就进64 bit， 然后你就跟着进了。真的吗？
4分钟里面我会再放出来。